大家好，我是周老师。今天上课的课本是工具机应用设计第3版，题目是第1章伺服控制的 1.11 节控制回路的系统稳定度。这一节的理论适用任何控制器，包括发那科、海德汉与西门子。自然界的系统大多是开回路的系统，而且永远都是稳定的。如果它是不稳定，也就不会存在于自然界。开回路系统的输出随着输入而改变，当输入不变的时候，输出也不会改变，也就是输出没有自我修正的功能，所以它的输出可能是不等于输入。参考这张图，开回路系统是 GO， 它的输入是 S， 它的输出是 Y。通常 S 是不等于 Y。若要改善这个问题，必须采用闭回路系统，参考这张图。闭回路系统的输入 S 减去输出 Y 等于 L。L 是开回路系统的输入。当 S 固定不变， L 会随着 Y 而改变。由于开回路的输入在改变，所以它的输出 Y 也一直在改变，直到输出 Y 等于 S， 使得 L 等于0， Y 才会停止改变。基本上 S 是闭回路的输入， L 是开回路的输入，而 Y 是开回路与闭回路的输出。我们计算闭回路系统的转移函数，参考这个式子 S 减 Y， 然后再乘以 GO 等于 Y， 就是这一个式子。闭回路系统 GC 等于输出除以输入等于 Y 除以 S。从这个式子可以整理得这个式子，这里 G 代表转移函数， O 代表开回路， C 代表闭回路。我们可以从这个式子来计算开回路 GO 会等于这一个式子。这两个式子非常重要，我们在后面会经常使用到。GC 等于1加 GO 分之 GO， GO 等于1减 GC 分之 GC。这两个式子很相似。闭回路的运算式是正号，开回路的运算式是负号。闭回路控制系统的优点是，输出的误差可以缩小。例如 GO 远大于1时，这个分母就会趋近于 GO， 所以 GC 会近似于 GO 除以 GO 等于1，也就是 GC 会趋近于1，输出会等于输入，它的 L 等于 S 减 Y 就会接近于0。但是它的缺点是，控制系统有可能不稳定。例如 GO 趋近于-1，则这里的分母就会趋近于0。所以 GC 等于 GO 除以很小值，等于非常大的值，也就是输出远大于输入，就是输出发散，系统变得不稳定。参考这张图，输出的起始位置是这一点，而输入的位置是这一点，则输出会改变。当输出超过输入时，输出会反向修正。每一次输出反向修正，输出距离输入的位置会越来越接近，这就是稳定的系统。反之，如果输出修正的位置
距离输入的位置越来越远，如同这张图，输出是发散，这个系统就是不稳定。综合上述，开回路系统它的优点是稳定，但是它的缺点是输出很可能不等于输入。闭回路控制系统的优点是输出的误差可以缩小，甚至趋近于零，但是它的缺点是控制系统有可能是不稳定。在伺服控制系统，它的目标是输出近似于输入，而且输出没有震动。如果输出等于输入，就是 GC 等于1。参考这个式子，当 GC 等于1时，分母等于0，则 GO 等于无限大。控制系统的转移函数是无限大，这是不可能存在的。所以说 GC 等于1是不存在的，也就是 Y 等于 S 只是一个理想的目标，实际上是不可能达到。傅立叶理论说，任何讯号 F 挂号 T 都可以用傅立叶级数展开，分解成无数个不同倍频的弦波。例如，方波等于 sin 欧米伽 t， 再加上 sin 3倍的欧米伽 t， 再加上 sin 5倍的欧米伽 t， 再加上无数个不同倍频的弦波。参考这张图，左侧的图是输入，右侧图是输出。在输入侧，红色是1倍频的弦波，绿色是3倍频的弦波，蓝色是5倍频的弦波，青色是7倍频的弦波。左侧弦波的加总会等于右侧。从右侧的图可以看出，越多不同倍频的弦波的加总，会越趋近于方波。我们来看傅立叶级数是如何计算。如果 F 挂号 T 是周期讯号，那么它的周期时间就是大 T。如果 F 挂号 T 不是周期讯号，那么这个 T 就是资料的时间长度。F 挂号 T 的傅立叶级数展开就是这一个式子，是由常数 cos 与 sin 的组合。cos 与 sin 的角频率 ωn 等于2π除以 t 再乘以 n。这个 t 就是这个 t， 就是 F 挂号 T 的周期时间，或者是 F 挂号 T 的时间长度。这里的 n 是正整数，从1递增到无限大。A0 系数等于这个式子 ，AN 的系数等于这个式子 ，BN 的系数等于这一个式子。我们可以将 cos 加 sin 简化成一个 sin 的函数，它的系数大 AN 等于这个式子，小 an 就是这一个常数，小 bn 就是这一个常数。这里的常数大 A0 就是这里的常数小 a0， 这里的角频率跟这里的角频率是相同的。这里多出一个相位角西塔，它的关系是 tangent 西塔等于小 an 除以小 bn。综合上述，任何一个时间函数 F 挂号 T 都可以分解成无数个不同倍频的 sin 弦波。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理论。原本控制系统的输入是 F 挂号 T， 可能非常复杂，而且没有规律。若要计算控制系统的输出是非常复杂的。当有了傅立叶级数展开这个理论，控制系统的输入就可以简化为
不同倍频的旋波。控制系统的输入是 S， 输出是 Y。假设输入 S 等于 sin 旋波，它的输出必定也是 sin 旋波，而且两者的频率是一样的。输出与输入的差别只在于振幅是不同的，而且输出的弦波多了一个相位角。这里的 ωn 等于2π乘以 Fn，Fn 是频率。输出与输入的振幅倍率比等于 n 等于小 r 除以大 R。振幅倍率的单位转为 dB 等于这一个式子。这里的 phi 我们称为相位角。所以控制系统在 Fn 的频率下，它的响应特征是振幅倍率 n 与相位角 phi。如果控制系统输入 n 组不同的频率，就可以得到 n 组频率对应的振幅倍率与相位角。然后我们根据这些数据，就可以画出波得图。参考这张图的蓝色曲线，横轴是频率，纵轴的上半部是振幅倍率，单位是 dB， 纵轴的下半部是相位角，单位是度。前面我们说，开回路的转移函数 Go 等于这个式子，而闭回路转移函数的特征是振幅倍率与相位角。我们用极坐标来表示这一个频率下的转移函数，就是这一点。它的振幅是 n， 它的相位角是 phi。但是极坐标不适合做四则运算，因此我们要将极坐标转为卡氏坐标。参考这张图，定义水平轴为实部，纵轴为虚部。实部等于 n 乘以 cosine phi， 虚部等于 n 乘以 sin phi。也就是 GC 转移函数用极坐标来表示是这个式子，用卡氏坐标来表示是这个式子。为了区别实部与虚部是不同轴的值，所以我们在虚部乘上一个 i， 而这个 i 等于-1开根号。说明原因如下：如果控制系统的特征，它的振幅是1，它的相位角是90度，那么两个相同控制系统串联起来，它的特征就是这一个式子。从这张图来看，振幅等于1，相位角等于90度。两个相位角90度的相加，就是相位角180度，就是这一个。相位角180度在卡氏坐标，它的值是在实部等于-1。这个极坐标我们用卡氏坐标来表达，就是 sin 90度乘以 i。而两个相同系统的串联，就是这两个数字相乘，等于 i 平方。所以这个 i 就是-1的开根号，就是这一个式子。我们将这个卡氏坐标带入到这个式子，就可以进行四则运算。就是实部跟实部做四则运算，虚部跟虚部做四则运算，然后 i 平方等于-1。这样我们就可以得到开回路 Go 的转移函数。Go 的绝对值就是开回路的振幅，等于实部的平方加上虚部的平方开根号。Go 的相位角，它的关系式是 tangent 的西塔等于虚部除以实部。这样我们就可以计算出
GO 的波德图，参考这张图的红色曲线。综合上述，波德图的闭回路转移函数 GC 是根据量测数据来计算，而开回路转移函数 GO 则是根据闭回路转移函数 GC 来计算。所以 GC 的误差会比较小，而 GO 的误差可能会比较大。根据傅立叶理论，输入讯号 S 挂号 T 可以分解成 n 个弦波等于这个式子。经过控制系统得到输出是这一个式子，振幅的倍率是 n， 相位角是 phi， 然后再将 n 个输出的弦波组合成 y 挂号 T。这个方法大幅的减少计算的工作量。如果没有傅立叶级数的展开，我们要处理复杂的微分方程式，而且有可能不能得到公式解，只能靠数值解来计算大约值。更重要的是，如果没有傅立叶级数展开，我们根本无法去分析控制系统的特征，使得改善控制系统或者是设计控制系统是一件非常困难的而且复杂的工作。后面会有一些常用的符号，在这里先列出来做说明。这里 G 代表转移函数， C 代表闭回路， O 代表开回路， M 代表振幅， 西塔代表相位角。例如西塔 C 是闭回路的相位角， MO 是开回路的振幅， GP 是位置回路的转移函数， GV 是速度回路的转移函数， GI 是电流回路的转移函数。例如 GPO 是位置回路的开回路， GVC 是速度回路的闭回路，以此类推。特别提醒，这里的相位角大部分都是负的，所以要特别注意它们的逻辑关系。例如负180小于负135，所以小于负135度指的是负180度、负170度等等，也就是西塔越小，西塔的绝对值是越大。所以后面讲到相位角大小的比较，我们一定要注意这个相位角是负的。有些常用的数字，请读者把它背下来。例如0 dB 指的就是1，负3 dB 等于 0.707， 近似 0.7， 负10 dB 等于 0.31， 近似 0.3， 负20 dB 等于 0.1。熟悉这些符号，可以快速理解后面的说明。闭回路的转移函数是这个式子，它的分母等于0，就是1加 GO 等于0，也就是 GO 等于负1。由于 GC 的分母等于0，所以 GC 是无限大，也就是输出是发散的，系统是不稳定的。根据上面的推论，我们可以得到 GO 离负1越远，控制系统呢是越稳定，所以系统稳定度是根据开回路 GO。不稳定点负1在卡氏坐标的位置是这里，负1的振幅是1，相位角是180度，所以负1在波德图是振幅等于0 dB 等于1，相位角等于负180度。在波德图，系统稳定度有两种表达方式，第一种是增益域度，第二种是相位域度。如果 GO 的相位角是负180度，它的振幅是 MO， 在卡氏坐标的位置是在
蓝色这一点。这时 GO 与负一的距离就是增益域度。增益域度的单位是 dB， 所以增益域度的公式是这一个。对照波的图 ，GO 的相位角是负180度，它的振幅是这一点，而负一等于0 dB 负180度，所以增益域度就是这一点到0 dB 的距离。说明第二种系统稳定度的表达方式。如果 GO 的振幅等于0 dB， 也就是振幅等于1，它的相位角等于 θO， 在卡氏坐标的位置就是这一点。由于 GO 与负一的振幅都是1，等于0 dB， 所以它们的相位角差就是相位域度，就是这一个式子。对照波的图 ，GO 的振幅等于0 dB， 就是这一点，它的相位角是 θO， 就是这一点。θO 与负180度的角度差就是相位域度。基本上，增益域度或者是相位域度越大，则系统越稳定。反之，域度越小，则系统越不稳定。也就是系统没有绝对的稳定，只有相对的稳定。因为系统输出稳定的要求与它的应用和产业有关。本节是以增益域度来评估系统稳定度，也就是根据 GO 与负一的距离来判断系统稳定度。目前大家公认伺服控制的速度回路的稳定边界是相位角负180度的振幅是负10 dB， 相位角负135度的振幅是负3 dB。但是相位角在其他角度时，它的稳定边界的振幅是多少？在这里并没有说明。参考这张图，以负一为圆心，半径是 0.7， 画一个圆。当 θO 等于负135度 ，MO 等于负3 dB， 就是这一个稳定边界的条件。这时 GO 是在圆的边界的 A 点，就是这一点。它的相位角是负135度，它的振幅是 0.7， 也就是负3 dB。当 θO 等于负180度 ，MO 等于负10 dB 等于 0.3， 就是稳定边界的这一个条件。它的 GO 是在圆的边界 B 点，就是这一点。B 点的振幅是 0.3， 大约是负10 dB。它的相位角是负180度。所以这个圆弧就是速度回路的稳定边界。如果 GO 是在圆的外侧或者是边界，则速度回路是相对稳定。如果 GO 是在圆的内侧，则速度回路是相对不稳定。我们根据这个圆，就可以计算出不同的 θO， 它的稳定边界的振幅是多少。现在我们要计算稳定边界的条件。速度回路的稳定边界条件是 GO 与负一的距离等于 0.707， 就是1加 GO 的绝对值等于 0.707。参考这个式子，开回路转移函数 GO， 它的振幅是 MO， 它的相位角是 θO。写成卡氏坐标就是这一个式子。1加 GO 的绝对值就是实部的平方加上虚部的平方开根号等于这一个式子。而这个式子
等于 0.707， 也就是这个式子等于 0.707。 如果我们知道西塔 O， 我们就可以计算稳定边界的 MO， 计算出来稳定边界的振幅等于 Unstable 等于这一个式子 cosine 西塔 O 的平方减去 0.5 必须要大于0，开根号才有实数解，所以 cosine 西塔 O 的平方必须要大于等于 0.5， 则西塔 O 是介于负135度到负225度之间。我们定义相对稳定度等于这一个式子，也就是 GO 距离稳定边界的距离。当 GO 是在圆的外侧，则相对稳定度是大于0。当 GO 在圆的内侧，则相对稳定度是小于0。在这一页有3个重点。第一个是以负1为圆心，半径是 0.7， 所画出的圆就是速度回路的稳定边界。第二个是如果 GO 是在圆的外侧，则速度回路是相对稳定，且相对稳定度大于0。如果 GO 在圆的内侧，速度回路是相对不稳定，它的相对稳定度是小于0。第3个重点是速度回路的相对不稳定的条件是西塔 O 介于负135度到负225度，也就是开回路的相位角大于负135度都是稳定的区域。一旦西塔 O 小于负135度，则系统就有可能发生系统相对不稳定。通常速度回路的西塔 O 小于负180度时，它的频率都非常高。基本上频率越高，量测 GC 的误差越大，也就是计算 GO 的误差就会越大。通常波德图在高频的响应，它的要求是稳定，而不是要求快。响应快的要求大多发生在低频与中频。基于这2点，我们制定高频的稳定边界的振幅会更加保守。我们整理速度回路的稳定条件如下：如果西塔 O 大于负135度，就是从这里到这里的区域 GO 是相对稳定，对开回路的振幅是没有限制的。如果西塔 O 在负135度到负180度之间，就是这条线到这条线之间，它的稳定边界的振幅是这一个式子，就是这一段圆弧。如果西塔 O 小于负180度，我们基于这2点制定它的稳定边界振幅是负10 dB， 就是这条线。当西塔 O 小于负270度时，它的频率非常高，可能超过1000 Hz 以上。这时 GO 的振幅与相位角的误差可能很大，所以我们制定它的稳定边界振幅是负15 dB。根据这式式，我们计算出西塔 O 对应的稳定边界的振幅 Unstable， 然后带入到这一个式子来计算出相对稳定度。这里的 MO 就是开回路的振幅，这个 Unstable 就是根据这4个条件计算出来的 Unstable。这2个条件的 Unstable 是根据理论制定的，这2个条件的 Unstable 是根据经验来制定的。因为这时候开回路的振幅与相位角都会有误差，而且随着频率越高，
它们的误差会越大。因此我们会制定更保守的稳定边界条件。从速度回路的稳定条件，我们可以知道，当 θO 小于负135度时，速度回路就有可能发生相对不稳定。我们根据这一式来画出 θO 与 unstable 的关系图，参考这张图。横轴是开回路的相位角 θO， 纵轴是稳定边界的振幅 unstable， 单位是 dB。当 θO 等于负135度时，它的 unstable 大约是负3 dB。当 θO 等于负180度时 ，unstable 等于负 10.7 dB。这两个数字跟前面讲的有一点误差。其实稳定边界的振幅在这里是个大约值。精确的来说，这里的振幅应该是负 10.7 dB， 这里的振幅是负 3.1 dB。稳定边界的圆，它的半径是 0.707。我们说系统没有绝对稳定，只有相对稳定。既然是相对稳定，我们都是取近似的整数。当我们在调整频率响应时，我们要根据这张图来判断系统是否相对稳定。但是这些资料实在是太多了，我们不可能每一个角度都用人工去检查。所以如果是人工调机，个人建议检查3个点。第一个是负135度时，它的稳定边界振幅是负3 dB。相位角负150度时，它的稳定边界振幅是负 8.7 dB。相位角负180度时，它的稳定边界振幅是负10 dB。因为 θO 从负135度到负150度，它的稳定边界的振幅是快速的下降，然后从负150度到负180度，它的稳定边界的振幅是缓慢的下降。所以在人工调机时，我们要检查 θO 在负135度、负150度、负180度的相对稳定度。如果是电脑自动调机，则可以检查每一个 θO 的相对稳定度。前面我们是在频域来分析系统相对稳定度，在这一页我们想说明稳定边界在时域的特征。控制系统 GC 它的输入是大 R 乘上 sin 欧米伽 t， 输出是小 r 乘上 sin 欧米伽 t 加上 θc。输出的误差 L 等于输入减去输出。分析最大 L 除以 R 与 NO 的关系。这个 R 就是输入的振幅大 R。参考这张图，横轴是开回路的振幅 NO， 纵轴是最大的 L 除以 R， 不同的颜色对应开回路的相位角。这里的小黑圈就是每一个 θO 对应的稳定边界的振幅。例如蓝色是 θO 等于负135度，所以它的稳定边界的振幅是负3 dB。小黑圈所对应的最大 L 除以 R 大约是 1.4， 也就是 θO 从负135度到负180度，它们的稳定边界的振幅对应的最大的 L 除以 R 大约是 1.4。基本上这些小黑圈它们的值不是完全的相等，而是近似，而且近似值
大约是 1.4。从这张图我们可以得到，相对稳定度等于0，就是 GO 在稳定边界，它的最大输出误差除以 R 大约是 1.4 倍。如果相对稳定度小于0，它的最大输出误差除以 R 会大于 1.4， 也就是最大输出误差除以 R 越大，这个系统就越不稳定。反之，最大输出误差除以 R 越小，这个系统就会越稳定。当 GO 与负1的距离越大，例如 MO 等于-15 dB， 它所对应的最大输出误差除以 R 会越小，则这个系统是相对越稳定。综合上述，我们整理出速度回路的增益域度等于10 dB 等于 0.3， 则 GO 与负1的安全距离是 0.7， 它的稳定边界在时域对应的最大输出误差除以 R 大约是 1.4 倍。根据相同的方法套用在位置回路，可以得到相似的结论。如果位置回路的增益域度是20 dB 等于 0.1， 则 GO 与负1的安全距离是 0.9， 它的稳定边界在时域对应的最大输出误差除以 R 大约是 1.1。 我们从这两个式子观察到一个关系式，就是增益域度是 0.3， 它的安全距离是 0.7， 增益域度是 0.1， 它的安全距离是 0.9， 也就是安全距离与增益域度的总和等于1，它的最大输出误差除以 R 大约是安全距离的导数。我们在这张图发现一个有趣的问题，当 θO 等于-150度时，就是绿色的曲线， MO 等于-1 dB 就是这一点。当 NO 大于-1且越大时，它的最大 L 会越小，最大 L 越小代表系统是越稳定。可是在前面我们说 θO 等于-150度时，它的稳定振幅必须要小于-8.7 dB， 所以当 MO 等于5 dB 时，系统应该更加不稳定。前面的推论跟这张图的推论似乎有些矛盾，我们做进一步分析，参考这张图。θO 等于-150度，所以 GO 在这条线上。当振幅 MO 从0开始增加， GO 沿着这条线， GO 越靠近-1，则系统越不稳定，而且最大的 L 除以 R 会越大。当 GO 在黄色这点时，距离-1最近，系统是最不稳定。这时如果 MO 的振幅继续增加，那么 GO 离-1的距离就会越来越远，系统是越稳定，它的 L 的最大值就会越小。所以当 θO 等于-150度，而且它的 MO 等于5 dB 时， GO 的位置已经落在于圆圈的外侧，所以系统是相对稳定。由于 GO 距离-1的距离大于 0.7， 所以它的最大 L 除以 R 会小于 1.4， 也就是增加 MO 使 GO 在圆的外侧，那么系统是稳定的，而且它的最大误差除以 R 是小的。我们重新整理相对稳定度的公式。在速度回路
GO 与负一的安全距离是 0.7。这一个式子有2个解，第一个解是 m-stable one 就是这个式子，对应到这张图就是这一点。第二个解是 m-stable two 就是这一个式子，对应到这张图的这一点位置。黄色这一点，它的振幅我们称为 m-unstable， 等于这个式子，也就是 m-stable one 的振幅等于 m-unstable 的振幅再减去这个开根号，从这里到这里的距离就是这一个开根号，所以这一点的振幅 m-unstable 再加上这段距离就是 m-stable two 的振幅。因此我们修正相对稳定度的公式，如果开回路的振幅小于 m-unstable， 就是这一个区域，则相对稳定度等于这一个式子。如果开回路的振幅大于 m-unstable， 就是这一段区域，则相对稳定度等于这一个式子。如果相对稳定度大于等于0，则系统相对稳定；如果相对稳定度小于0，则系统相对不稳定，而且值越小越不稳定。参考这张速度波的图，蓝色是闭回路，红色是开回路。在15赫兹 ，MO 等于 15.9， 西塔 O 等于负 142.8。显然这个 GO 是在圆圈的外侧，所以它是相对稳定的，而且它的闭回路的振幅很小，更加肯定 GO 在15赫兹是相对稳定的。